各位观众，今天一如往常帮你们邀请到你们最喜欢的花椰菜。Hello， 大家好，我是花椰菜，我今天欣然接受我这个新绰号啊。那你等一下录节目的时候脸不要那么秋，好不好？因为最近有一些观众在下面留言说你的嘴太秋，又不是在你这个频道，又不是在你这个频道。好，那今天一如往常，我们是要来抽一下 BR 的这个排名啊，因为他最近又搞事啊。他的文章叫做 Ranking NBA's Best Superstar Duels Right Now， 就是排出现在 NBA 最强的全明星双人组。这份名单我看完之后，我除了垃圾还是垃圾，不知道要怎么去评价这个东西。我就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顺序，接下来我们把重点摆在我的名单好了。废话不多说，我先跟各位介绍一下他的三组荣誉提名，你就知道这份名单有多垃圾，就是三组是排不进他的 top 5咯。那当然啦， Paul George 跟 Kawhi Leonard 的部分就先下去了嘛，没有人要把他们排进 top 5啊。但是 Joel Embiid 跟 James Harden 他没有排进 top 5。然后重点是哦，他这边还说咯，他说这个双人组是拥有最高的 estimated plus minus， 同时还有最高的 estimated wins。 那你这两项数据他的都最高了，然后你把它摆在荣誉提名，我知道他后面给的理由是说 James Harden 要离开了，所以他就觉得这个双人组可能就没有办法排得比较高。但是我的疑问是说，如果你的数据啦都是用2223赛季的话，为什么 Joel Embiid 跟 James Harden 排不进去？不管他们季后赛有多烙赛，整体来说他们最少最少应该也要排进第五名吧，然后他没有，这个都不算的啦。我就等一下救护车，连他救护车都听不下去了。你知道五月天有一首歌叫《笨手枪》吗？我是你的笨手枪，大刚听你的心声。我以为我走音很严重。除了 Joel Embiid 跟 James Harden 没有排进去很扯以外，他居然连双菜花也没有排进去耶。他这边给的理由，因为他就是丢 estimated plus minus 在讲嘛，前面 estimated plus minus 最高的你不排进去，然后后面他否定 Jason Tatum 跟 Jaylen Brown 的理由是因为他认为他们两个的 net rating 是 5.2， 可是在所有戴尔迪克整个阵容摊开来看的话，他们的 net rating 是 6.9， 换句话说他们认为这个双人组连他们团队都赢不了。他们的逻辑是这样，不是说我同意他们，我只是跟大家解释一下，就如果这个双人组真的很强的话，他应该要比他整体团队的 net rating 要更高。但不管他的理由是什么啦，双赛花没有在榜单里面就很奇怪啊。过去四年他们东决打了三次呢，冠军赛一次呢，他们再怎么烂都缴出这样子的数据，然后你跟我说他们排不进 top 5， 还是他们把 DeRozan 跟 Lavin 排进去了，那这个名单我就给过。那不管，我们就先快速带过他的前五。第五是我们连附加赛都没有的 Kyrie Irving 跟 Luka Doncic。 第四名是 LeBron James 跟 Anthony Davis。 LeBron James 跟 Anthony Davis 排在前五我觉得没有问题，但是老实说第四我觉得有点低了，这个双人组应该值得更高。好，那再来是我们的第三名 Nikola Jokic 跟 Jamal Murray。 哈，这不是毋庸置疑的第一吗？如果看今年的话， Jokic 跟 Murray 是用排都会排在第一名吧。我不知道啊，所以 BR 的名单我们看到第三名我们就不用再讨论了，因为当你把 Nikola Jokic 跟 Jamal Murray 排在第三名，我们这个名单不用再看下去。对啊，I don't care。 我先讲一下我的 honorable mention， 他有 honorable mention， 我也有 honorable mention， 其中一组就是刚刚提到的 Luka Doncic 跟 Kyrie Irving， 因为我觉得这个双人组即使没有附加赛，他们的火力应该也算是全 NBA 最强的后场组合。以干分来说啦，我的首选组合 Luka Doncic Kyrie Irving， 所以 honorable mention 没问题，可以给他一个名额。再来另外一组可能这个争议性就比较高了，因为毕竟这个组合是有拿过冠军的，可是我没有办法把它排更高的原因是因为我认为他其实不是双人组，他其实是三人组，那就是我们的 Jrue Holiday 跟 Giannis Antetokounmpo。 那为什么没有把他排进前五？我这边跟各位解释一下，他们的防守一把罩，可是他们没有 Middleton 是没有办法夺冠的，他们也没有办法在季后赛打出好的成绩，去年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嘛，一个健康的 Middleton 在没有的情况下很难单靠 Jrue Holiday 跟 Giannis Antetokounmpo 打出一个什么好的成绩来。好，接下来我的第五名就是刚刚前面提到的 James Harden 跟 Joel Embiid。 如果单看类型赛的话，我觉得把他们排在第一。
但是考量到他们在季后赛打得那么差，而且通常好的时候他们很少是两个人一起好。你看他们在第二轮 James Harden carry 的那两场 Joel Embiid 没有打得很好啊，就他们没有办法在季后赛做到一加一大于二，他们仅限于例行赛，所以我把他排在第五。那我的第四名就是 Devin Booker 以及我们的 Kevin Durant， 这个组合呢应该可以说是火力最强大的侧翼组。 Kevin Durant 跟 Devin Booker 没有办法排更高的原因有两个，第一，我认为他们不算是攻防一体，尤其是 Kevin Durant 的部分脚步明显比受大伤前的他要慢了半拍嘛。然后再来就是，如果这个双人组合真的那么强，他们也不用再去找 Bradley Beal 了。所以这个是我把他们排在第四的理由。好，那第三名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双菜花啦， Jaylen Brown、Jason Tatum。因为他们再怎么差，三次东决一次总冠军的经验，你怎么会觉得他们排不进这个 Top 5呢？这个 Top 5没有 Jaylen Brown， 没有 Jason Tatum， 就没有任何公平性可言啦。所以第三名我摆 Jaylen Brown、Jason Tatum。那第二名是我们的 Anthony Davis 以及 LeBron James。 我觉得 Anthony Davis 对于 LeBron James 来说，至今我都认为他是 LeBron James 这辈子搭档过最适合他的球员，尤其是在打挡拆的部分。因为你看嘛， LeBron James 过去的那些搭档 Dwayne Wade、 Chris Bosh 这两个人应该没有什么好说的吧，跟 Anthony Davis 比。 Dwayne Wade 首先他的调性跟 LeBron James 就非常的类似，这也是当初为什么他们会在组团的第一年输给小牛的理由嘛。然后再来是 Chris Bosh， Chris Bosh 他后面也直接变成了一个延伸四五号，他也不是说可以跟 LeBron James 打挡拆的一个好对象。那你看之后的 Kevin Love 完全是走当初 Chris Bosh 的路线，那 Kyrie Irving 其实跟 LeBron James 我觉得配合的不错，但是他们后来也闹翻了。所以如果真的要回顾 LeBron James 过去这些能力很强的 All-Star 搭档，那么我认为 Anthony Davis 应该是最适合他的球员，所以我把这一组排在第二名。 OK， 我的第一名就是前面提到的 Jamal Murray 跟 Nikola Jokic 这个组合。以去年的战绩来说，不论是例行赛还是季后赛都绝对值得第一的排名。如果他们不在第一名，那我不想跟你讨论任何名单跟排名。怎么样红库，这个 top 5不错吧？我觉得第一名 Jokic 跟 Murray 这个绝对不用讲，可是我不会把 LeBron James 跟 Anthony Davis 放在 Jason Tatum 跟 Jaylen Brown 的前面。你论整个季后赛的成绩来看，我不觉得塞尔提克的双菜花有输到老詹和 AD 很多。那你看例行赛的话就更不用讲了，你最喜欢讲的一句话嘛，来给你讲、欸、红库的嘴很秋。不是啦，那个 The best ability is your availability. 对啊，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我才会把 Jason Tatum 跟 Jaylen Brown 排在 AD 跟老詹的前面、啊、因为你论例行赛上场的稳定度来说，双菜花就是很稳定的在上场啊。那 AD 就是痛了一点，剥离了一点。我觉得如果你真的要球场硬干硬的个人实力的话，老詹跟 AD 可能还是赢。但是你考量到初赛场数，你考量到两支球队最后在今年季后赛的结果，包含再算上老詹的退化程度，我会觉得我愿意把塞尔提克排在老詹跟 AD 的前面。但当然你要把这个排名调过来，我意见也不大。我对你这份名单最大最大的疑虑是什么？请问我的 Ja Morant 跟 Jaren Jackson Jr. 呢？ DPOY 勒，今年西区第二勒，今年你把他排在太阳 Devin Booker 跟 KD 的后面 Hello， 然后你连荣誉提名都不愿意给他们，就算 Ja Week 后面跑去玩枪好了啦。他的数据还是 26.1 分 8.1 助攻啊，初赛场数也没有很少啊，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没有把 Ja Morant 跟 Jaren Jackson Jr. 放进这个排名。考量到好啦，我就问你啦，红库，他们季后赛打到哪里啦？首轮让你跟我这边叭叭什么？不是啊，那你的荣誉提名，你最好歹给人家一个荣誉提名吧。你的那个快艇双人组的连上场都没有上场，干不是快艇双人组不是我摆的，快艇双人组是 B 二的锅啊，你不要赖到我这边啊。这样子啊，那你荣誉提名到底给了谁？哦，你给的是 Kyrie Irving 跟 Irving， 靠，你给的是 Luka 跟 Kyrie。卢卡跟凯瑞的季后赛嘞，然后除了 Ja Morant 跟 Jaren Jackson Jr. 我要帮他们打抱不平以外，还有一个组合我帮他们打抱不平啦。你西区第二不放在眼里，西区第三也不放在眼里哦。De'Aaron Fox 跟 Sabonis 总该排进这份榜单里了吧？他们今年打那么好哎、欸，我觉得 Top 5有点难。但是如果我们今天是在讨论说谁能够竞争这个 Honorable Mention 的第三名，那我觉得 OK， 你要讨论 Ja Wick、Jaren Jackson Jr.、De'Aaron Fox、Sabonis， 我可以跟你讨论。对啊，你最起码给人家一点尊重好不好？那我就问你啊，二选一嘛，如果我们现在在讲 Honorable Mention 的话， Ja Wick、 Jaren Jackson Jr. 还有 De'Aaron Fox 以及 Sabonis 这两个组合二选一的话，啊你要怎么选？
那我应该会把 Sabonis 跟 Fox 排进去，毕竟他们就是比较乖啊。你刚刚在那边讲那么一长串，在帮我们的 Jawick 跟 JJJ 辩护，然后最后我问你二选一，你要选谁？靠北哦，你现在是要这样子了是不是？我们灰弹队是西区第二，比国王屌一点没有错啊，都是一轮游嘛。对，没错，都是一轮游。对，好不好？所以我不懂啊，好酷。不是啊，你要听我解释，你要让我讲完国王跟灰熊为什么我选国王嘛？啊，是因为我觉得抱歉，我打断你，抱歉，灰熊旁边。灰熊旁边还有 Desmond Bain 对不对，还有 Steve Adams， 他们的团队战力很明显是比国王的其他人还要强的嘛，所以他们西区第二。可是我觉得整个国王队就是由 Fox 跟 Sabonis 给撑起来的，那包含狐狸哥今年在季后赛表现大家也看到了吧，所以如果我们只看双人组能力的话，那我会选择国王的 Fox 跟 Sabonis 啦。那你勒？认真说啦，这两个组合的话我选 Desmond Bain 加 JJJ。哦，你说你直接把 Jawick kick 掉了是不是？对对对，我直接 Desmond Bain 就好。我对于 Ja Morant 他的成熟度这些，我还是抱持着非常大的偏见。而且你看季后赛的表现， Ja Morant 已经多少次在季后赛就是打得不好，到现在都还是在脑冲的状态嘛。不管你说他是场下脑冲、场上脑冲都一样。那相较之下的话，我宁愿选择 Desmond Bain 去取代 Jawick。我要帮 Ja Morant 讲一下话，我知道现在大家都很讨厌他，每个人都觉得他脑冲坐飞机随便。可是我还是要讲，你一直说加盟人在季后赛打得很差，人家今年季后赛还是场均24分7助攻，三分命中率40%啊，有很差吗？有跟吹样一样落赛吗？不是啊，如果我们都只看数据不看比赛内容的话，那你当然可以这样讲啊。可是首先John Morant 的这个数据跟他例行赛是有落差，如果你这样讲数据的部分。第二，他脑冲是事实啊，他关键时刻打得不好是事实啊，他很多时候都是忽略了其他球员的空档，拿到球就直接冲进去，这难道不是事实吗？我觉得这不是100%的事实，我觉得某几场的确他可能关键时刻表现得不好，但是我们也不要忘记之前他在第一年跟勇士打附加赛的时候是谁 carry 起来，不就是他吗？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都把他往死里打，对不对？把他往垃圾桶那边丢，的确他就是个屁孩，但是我们不能一直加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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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他加到一个好像这个球员就是个垃圾一样。反正到底 Ja Morant 有没有料，我们等开季的时候就知道了嘛。在没有他的情况下，我们的灰弹队可以打得多好，我们到时候来看嘛。因为如果灰弹队在没有 Ja Morant 的情况下直接冲到西区第一，到时候你就尴尬了是不是？你刚刚说不是西区第一不然就是没有季后赛，我觉得太极端的啦。我猜 Ja Morant 再回来的那一刻，灰熊会是西区第六。没有，我现在没有说他一定是西区第一，要不然就是没有季后赛。我是说如果天平的两端是这样子的选择的，好啦，不要在两边押宝啦，你给我一个答案嘛，你给我他到底是第几名嘛。我说第六名嘛，那你说第几名？当 Ja Morant 回来的那个当下嘛。对对对， 回来那个 moment 我觉得第三。好，那观众朋友觉得是第几呢？我们从 Best Duo 直接变成讨论灰弹队开季展望，对不对？ OK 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到此告一段落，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